啊，各位菩萨阿弥陀佛，啊，阿弥陀佛。我们讲的是信范法师啊的著作里面《大圣妙法莲华经》的讲义，第143页到144页。啊，我觉得这一段倒是提供我们修行的一个很好的啊方法啊，因为也算是我们的这个基础啊，因为是有25法，也就是25方便。那这25怎么来呢？正好有5个5，是不是？啊，所以首先其实从什么弃五盖，喝五欲，啊，要抛弃什么五盖，啊，盖住我们心性的那种修行，啊，这个是会覆盖的，会覆盖，啊，所以我们不能放纵啊。所以在这个弃五盖上面哈，从贪欲的心下手，对不对？啊，从贪欲、嗔恚，啊，那愚痴方面呢，我们往往会怎样？会从睡眠，啊，睡眠，那么也这个睡多了，这个昏昏沉沉，是不是要影响我们的这个智慧啊？增长我们的愚痴呢？哈，所以像吊举7上8下的啊，想东又想西，这些啊，还有疑。啊，这些都是在怎样在覆盖啊我们修行啊的一个，等于算是一种障碍啊。那要呵责什么五欲，我们不能沉沦在五欲当中，因为我们的五根是不是就跟这五欲相应相触啊？啊，眼所见的就是色相嘛，对不对？眼哈、啊，耳呢声相啊，耳根接触声相，对不对？啊，那鼻根啊接触香相。舌根接触什么味相啊，身根接触触相，这些都很让啊很容易让我们这个迷失掉啊，因为我们不是讲迷相啊，那要如何悟性，其实是透过第六意识，要善用第六意识啊，善用第六意识的话也能够让我们啊跳脱这五根的束缚啊，让我们从肉眼当中而开发什么慧眼，对不对啊？那之后呢，那么就是要能够怎样具五缘，要具足五种缘啊，这种因缘啊。啊，第一个呢，对自我啊持戒清净啊的要求啊，那么这个能够衣食丰足，那么如何能够衣食丰足，也要靠我们平常有布施的心，福报才够啊，我们去利益众生去布施的话，我们自然所获得的就是什么衣足丰足啊，衣食丰足的果嘛啊，所以要能够也要能够衣食丰足，我们才能够好修行啊，那还要能够闲居啊这个净处啊，闲居净处，那能够闲居净处也要习诸什么缘物啊，要放下万缘啊，要能够放下万缘，那么啊，也才能够这个就说还要进什么善知识啊，所以我们也讲到有4个预留之，有没有预留圣留之的这个方法？第一个就是要怎样亲近善事法啊，能够怎样闻法去入，对不对啊？能够怎样呢？能够思维啊，能够思维佛法，还要怎样法随法行，对不对？啊，所以这个要能够超凡入圣啊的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要尽善知识，对不对？在五缘里头呢啊，那么终究也是还要怎样尽善知识很重要，所以在经文里面才说是离什么离痴眷属啊，我们的无明烦恼也是我们的愚痴眷属呢，对不对？五盖五欲也都是我们的这个愚痴的眷属，一直跟着我们的啊。啊，所以呢，所相对的也就是要怎样，要能够具足这五缘，并且要怎样调五事，啊，能够调五事，调心能够不浮不沉，啊，要保持一个比较平静的心。所以我们说，啊，一个比较有智慧的人，他是不是比较平静的一个人呢？啊，智慧者啊，大智慧者呢，必然是比较平静的心，啊，所以要让我们的心呢，随时啊，要能够调整啊，不浮不沉，调我们的身呢，要能够不缓不急，动作上面啊，着着急急的也是不容易啊，修定的啊，
能够不缓不急啊，我们的习要不怎样，不涩不滑，啊，没涩，不会好像呼吸不过去。所以我们在调息的时候，要像个守门员一样啊，看着这个球进进出出，啊，不能涩也不能怎样，不能滑，不能快不能慢的意思，啊，这个要让它是很通畅的，但是慢慢的调细调长。我们平常比较粗比较短，一分钟十几次嘛，啊，要调调让那个呼吸把它拉长，细而长，啊，细而长，那这个也是都在调息呀，啊，调我们的睡眠要怎样，不节不滋，啊，不是刻意的节制，但是也不能完全的放纵，滋是什么？放纵的意思，啊，在饮食方面要怎样？不饱不饥呀、啊，啊，不能过饱也不能饥，也过饥也不行，啊，这个影响我们的生理，那影响到心理，对不对？啊，那行无法啊，在法欲上面，欲望呢，说不容易说断就断，但是起码有求法的欲望，对不对？转到求法上，而不是只有在物质的世界世间。啊，在法，啊，法欲，求法的欲望才能够精进，啊，因为我们精进的基础其实立在哪里？在欲望上面。我们如果没有欲望的话，其实精进不了的，啊，但是这个欲望，我们说又要怎样？要能够去，喝五欲呢？不是那个五欲，而是什么法欲，对不对？因为五根里头，那么都是在。跟这些现象相处，对不对？那么我们就要进入第六意识嘛。第六意识就是在法上面，啊，在法上的追求，才能够精进啊。那么念、定、慧，慧呢要巧慧。这个一心呢，其实就是定。那这个呢，其实跟我们的什么五根五力有没有关系啊？心经《阿弥陀经》里面是不是讲到五根五力七菩提分八圣道分呢、啊？那其实是在讲什么三十七道品、啊、一个非常重要的根源五根，它会长出五力来。那是什么？就是信、静、念、定跟慧。跟这个就很接近了，其实是一样的系统，在信上面其实就是法欲，对不对？对法的信仰，信智合一，对吧？信智合一啊，啊，信智合一之后，对法的什么追求，啊，也要有所欲望啊，啊，那精进，啊，念，所有的念就是铭记不忘。念念分明啊，念念分明不是糊涂的，妄想纷飞是不是就是念念不分明啊？啊，所以在念上面也要去培养的哈、啊。定呢就是一心，慧呢这里讲到巧慧，啊，所以从五根五力里头，其实会发展出所谓的什么三十七道品。那也同样行着无法一千亿岁有没有？就是生生世世，是不是也就是行着五根五力的意思啊？其实是一样的啊。那当然，我们要行到这样子的话，要去培养我们的五根五力啊。我们的五根，我们说啊，这个人很有善根，很有善根。其实那根不只是啊，所谓的善根就是包括了什么性根、静根、念根、定根跟慧根啊。要让这五者能够怎样，能够升值。啊、哦，深深的植在我们的这个很啊，让那根深啊，植得很深，那么那树是不是才能长得茁壮呢？啊，也才能够茁壮哈、啊。所以这个信仰的心，其实也就是法欲啊，才能够精进嘛，念念才会分明啊。要到念念分明，这个也是透过修行哦。所以我们说到老了，这最容易看得出来，修行的好。照样脑筋是清楚的，啊、哦，那平常如果我们自
这个功夫下的不够哈，要到年老念念分明可不容易哦，可不容易，哎，所以这些都，因为要念念分明，其实我们的也比较能够有定的能力，哦，那这些呢，那尤其在慧上面，哦，慧，哦，所以这些呢，也都是我们的修行的德目，啊，很重要的，那这些也等于让我们有所依据，啊。那在调五事上面，其实也就是中道嘛，不二是不是？啊，在现象上似乎有这两个现象，所以我们很容易落入两边呢。啊，那这种调五事的，其实也是有不二的观念在，对不对？啊，能够保持平和啊，是因为我们知道因缘的什么平等性。啊，知道因缘的平等性，啊，所以这些呢，都可以是我们修行上的一个很好的依据，啊，那这个的这个也属于什么禅定度啊？所以禅定度来讲的话，它也有深浅，对不对？啊，从前面的慢慢问的深了，啊，好，那么144页这里四问布施度啊，那么这个还是由弥勒菩萨啊。在问说霍建菩萨呢啊，那么佳肴善饮百种汤药啊，施佛即僧啊，啊，把很多的饮食啊汤药啊，所以我们说其实对佛陀还有僧众的供养啊，最早来讲的话叫做四世供养，有没有啊？四世供养也就是什么饮食、衣服、卧具跟汤药啊，汤药四世的供养哦，所以后来这个经过了时间空间的演化，那么这个才慢慢的哈，啊，变成好像不止这四世供养了，因为后来其实也是托钵能不能托钱也变成是一个争论哈，啊，所以经过第二次阶级之后呢就分裂了啊，也因为这个托钱的问题啊，因为有的人觉得说既然四世供养，不如干脆给我钱好，我自己去买。其实那味道已经不大一样了哈。本来其实以南传比丘来讲的话，它是持金银戒的，是不能碰钱的啊，嗯。但是到了大乘佛，因为到大众来讲的话呢，大部分的众生啊，会觉得有钱就好办事嘛，反正要什么我们都可以自己处理了。嗯，那大众部其实也提供了后面。这个大乘佛法的一个很重要的来源，哎，后来就变成说，尤其到了北传，啊，到了北传说大乘菩萨法来讲的话，它就不是那么严谨的非四世供养，有时候就直接啊，那么在这个金钱上面啊，所以这也不一定是一件好事了哈，啊，所以到了中国之后呢，其实都比较有田园宅舍啦这些。不然的话，在原始佛教来讲的话，都是什么托钵，依着这个山林总监就住，就能够安住，然后需要的这个食衣住嘛，还有什么行方面就是，反正就是托钵，啊，尤其汤药哈，这个身体有病，那就是要有汤药啊这一类的，啊，当然这个是比较属于这个四世上的供养，啊，所以呢会有。啊，肴膳饮食啊，百种汤药，施佛即僧，有没有？啊，那不只是这些，这里还包括这个衣服啊，名衣上服啊，价值千万，或无价衣啊，施佛即僧，就是在衣服方面啊，那么因为佛陀当时候也会有一些国王在供养他，所以呢，有时候也会供养他那个金缕衣耶，啊，佛陀会不会接受？还是接受，虽然佛陀制定要粪扫衣，原则上是要粪扫衣。啊，什么叫粪扫衣呢？在印度啊，很多的那个，就说在处理那个尸体啊，就是青菜裹一裹，然后就拿去烧。啊，还没烧好呢，因为木材有限嘛，没烧好就把它丢到河里头去了。哎，那个衣服呢？那个啊，因为已经烧过了，那个衣服还没有烧之前呢，先把它捡起来。叫做粪扫衣，那出家人本来是应该要裹的是这个粪扫衣，
是很不简单的。原则上意思就是说，你不用为了这些食衣住行花很多的心思去处理这些经济的问题就是捡现成的来就好那原则上是这样，但是我们说所有的因缘法它是不会变化的定了原则，但是也要看当时候的因缘。比方这个有小国王非常的虔诚，愿意供养佛陀金缕衣，佛陀照样接受。但是呢，这种接受呢是没有染着的心，不会说我穿了金缕衣以后就非金缕衣不可，那就麻烦了就是说也可以金缕衣，也可以怎样粪扫衣穿了粪扫衣也一样可以穿金缕衣。穿了金缕衣，我们也不要去怎样起了染着的心，非常的怎样随缘，这是不是就是因缘法随顺因缘？但是当时候那个提婆达多，佛陀的堂兄弟有没有这个跟佛陀所重乃至到破身，那么提婆达多他就制定更严格的五法，更严格的就是说。一定要粪扫衣，不可以金缕衣那一定要乞食，不可以请食。佛陀当然制定要乞食这个托钵乞食嘛。但是如果有小国王要请要请客要这个要斋僧，佛陀是不是也会去应供佛陀说也可以请食，有人请那当然就随缘去，但是不会一天到晚想要人家请，对啊，不可以不能起这样的念头，因为那是贪欲的心了，对不对但是既然有人请，我们就得随缘去怎样应供那佛陀制定呢一定要树下就是在树下这个结散帐，然后就在树下禅坐这个睡眠就用这个方式。但是如果有人供养呢，佛陀是不是也接受金舍其实也接受，但是呢提婆达多呢他制定的就是说一定要树下住，不可以接受不可以接受人家的金舍，然后一定要粪扫衣，不可以接受金缕衣一定要去乞食，不可以接受请食种种。那么我们想想哪一个比较有修行如果从现象上看好像提婆达多比较严格感觉是不是好像比较有修行的样子那其实当时候提婆达多用这个方法很有效，很多人就跟着过去了，会觉得他持戒很精严那反而佛陀这边不对了所以我们说不能只有看外相，不能只有看外相看有修行，所以我们说不是用眼睛看人家有修行跟没有修行，这个是很危险的一件事情。我们是不是要深观因缘法才对要观因缘这个要随缘，不是刻意去追求来的，但是缘已经如此的时候，我们是不是要随缘应供才不会去坏了人家的善根对不对？有人要送这个送那个，是不是也有相当的善根为了不坏我们随缘的接受但是接受这些不能起的贪念，说我非这个不可，那就不行，那可不行但是也不是绝对的说不可以就是不可以并非如此所以这个也是当时候这个曾经提婆达多跟佛陀所重，佛陀就讲说这个僧团呢，不是我在带领是法在怎样？是法在摄僧，非我在摄僧嘛。不是佛陀在带领僧团，是什么？是法。是真理法则在带领，不是我。所以佛陀没办法把群众交给提婆达多，所以提婆达多就起了这个恶念会觉得说你既然不给我，我自己来的，所以他就制定非常严苛的这个不随缘的方式感觉好像更有修行，这个是很容易欺瞒大众的眼睛这个也是我们应该要去怎样特别深思的地方好，所以呢这里就可以看到就算用上好的衣服价值是千万的
或者是根本就是无价的无价之宝的这个衣服来讲的话，是不是也一样可以来供养佛跟僧团呢、啊？是可以的啊，但是呢，以佛跟僧团呢，对这个不能起什么贪欲啊，不能贪求啊。那当然，这个在我们修行上是不是也是一种考验呢、啊？考验我们动心不动心啊。所以这个也是很好的一个考验。好，那还有呢，就是透过用千万亿种旃檀宝舍众妙卧具施佛及僧，那么这也是非常 上等的供养啊。然后用清净的园林华果茂盛流泉浴池来施佛及僧啊。那这些呢，都是一种什么布施跟供养。那如是等施呢，种种微妙，欢喜无厌，求无上道。那这其实也是等于开方便门，让培养大众的善根呢、啊。说实在是培养大众的善根，但是对佛跟僧团来讲的话，它倒是没有好坏的区别，对不对？并不做这样的区别。但是呢，因为以大众来讲的话，会想把最好的东西来供养，供养佛陀，供养僧团嘛，那为了要培养，所以也只能怎样随缘来这个应供啊，是为了怎样利益众生，为了能够长养众生的什么善根，而不要去切割人的意呀、啊，对不对？说这个也不行，那个也不行，那么我们是不是很容易退失那个虔诚的供养的心呢、啊？会这个比较容易坏了人家的心啊。所以以佛陀那么僧团来讲的话，他可以随缘的应供啊，但是不起贪念啊，要能够不起贪念啊。所以这个是属于布施的波罗蜜。好，那接下来在我们的146页再问波瑞度或有菩萨所以前面所讲的也是什么弥勒菩萨在东方万八佛祖里头所看到的现象嘛跟我们这个现象是不是都很像啊？都几乎雷同，我们这边是不是也有这种状况啊？一样好，那么在接下来弥勒菩萨呢又问说或有菩萨呢说极灭火法种种教照无数众生。那这里讲到说极灭法是什么意思？涅槃极境，是不是讲涅槃极境啊？一旦讲到涅槃极境来讲的话呢，那么其实是不是要透过因缘啊？透过因缘法能够透过因缘法来来说明因为透过因缘法，我们知道所有的一切因缘都非常的怎样平等没有任何的什么不平等的现象。所以呢，我们说，就会形成所谓的什么世间无常诸行无常的现象，是不是但是呢，也透过也是透过我们说诸行无常，诸法无我，跟涅槃极境。一个最大的关键其实在这个地方因为这里的有我的话，我们有所执着，其实我们就会看到什么世间无常的什么现象。也因为我们放下执着，是不是就有机会看到涅槃极境的现象所以这个叫做什么极灭法。极灭法透过无我，透过无我，透过无我里头，是不是才有机会极灭啊？所以佛陀那个时代，
那么很多的外道提出要用大我、神我、梵我、真我，不管什么我，是不是都有我，都不是根本解决之道。只有佛陀提出什么无我。好，那其实我们也透过无我，透过无我，也就是说一切不过就是因缘法嘛，那么会缘生缘灭的什么现象，看到了什么现象。但是透过无我，是因为缘灭之后啊，当我们缘灭之后不再缘生，就能够涅槃寂静啊，不再缘生。缘生之后没有不缘灭，但是缘灭之后是不是可以不再缘生啊？能够不再缘生，其实是因为很彻底的知道什么叫做无我的缘故，才能够放下，不再缘生。不再缘生呢，才叫做什么极灭法。所谓的极灭法是跟什么涅槃的境界能够相应相契，也是透过涅槃我们是不是才有机会解脱啊。好，所以我们说透过因缘法来看待一切的时候，我们虽然还没有办法一下子就解脱，但是我们起码要逐渐的自在，要逐渐的比较自在。我们为什么会不自在？是不是人比人会气死人啊？啊，比来比去就不自在哦。哦，有时候觉得，哎，我已经存了很多钱，觉得很自己很富有，发现还有人比我更有钱，哇，我不够有钱了，是不是？是不是比出来的就不自在，就会觉得哎，我不够，然后我再怕别人够去谈，那是不是就不自在了？在现象上比来比去，永远不自在。那要怎么办呢？从因缘法来比，也不是说比了，就是深入因缘法。我们接受人家的富有，对不对？这也是必然，是不是？人家宿世有修啊，啊，人家宿世有修，还有人家今生努力嘛，人家会有他富贵的这一面啊。我们就是修的不够，所以我们要怎样？要继续不断的修，是不是？但是呢，所谓富贵不是不变的富贵啊，贫贱不是不变的什么贫贱，是不是都可变可化？通过因缘法，其实都可变可化，都非常公平。一旦我们想到很公平、很平等的时候，我们心就得以自在。啊，因为我们平静下来的缘故哦。啊，所以呢，这种极灭法，其实就是让我们透过因缘法而涅槃寂静。那这种涅槃寂静呢，非常不容易理解哦，所以要种种教召哦。而且面对所有无数的众生，所有众生的根基不同，是不是也要用种种不同的方式来讲啊？啊，这个是不容易的，啊，但是这个也唯有透过波瑞才有机会。缘起性空嘛，是不是？透过缘起性空啊，透过性空而放下自性妄执啊，才有机会去感受到涅槃自在的境界啊。所以呢，弥勒菩萨又讲，或见菩萨啊，观诸法性无有二相，犹如虚空，有没有？所以这里也可以看到，所谓的般若是不是一定要观诸法性啊？法性空慧嘛，是不是？啊，因为透过法性，我们才知道是什么，是性空的。啊，那法性是性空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所有的，一讲到法性，是不是就要知道是因缘法？有因有缘，世间即出了什么现象啊？所有的因缘，这个是缘，所以我们为什么会相聚在这里？是不是也因为有善因缘啊？自然会聚啊，因为我们有同样的因哦，求法的因，这也是不是一种法欲啊？啊，因为有法欲，所以我们就共同集在这里。哦，共同集在这里嘛。哦，所以我们说透过波瑞啊，可以知道缘起怎样性空哈，就是说一旦缘生的话，没有不缘灭，一定会怎样缘灭啊，一定会缘灭。那所谓的性空的空，就是在否定什么？否定特殊性。如何特殊？如果我就说这里所有的因缘都是互动出来，都是相互影响出来的，
我们每个人都是这里这样子的一个课堂上面的因缘，我们之间会不会影响啊？会影响哦，哦，相互之间是会影响，没有哪一个是不影响的。哦，如何的不影响？就是说我跟旁边都没有关系，我能够单独存在，我就不影响。我能够不变性的存在，我就不影响；我能够主宰性的存在，我就不会影响。这个其实是不存在的特质，但是我们一直在认为有，与生俱来，我们其实一直在追这个东西。那么透过性空，就是让我们放下对这样子的一个执着。啊，所以我们说要能够去观法性，有没有？要善观法性。那么法性呢，它是不是性空呢？我们的佛教的智慧就是从什么性空而得来的，是不是透过性空？那这性空是什么？透过法的关照，所以叫做法性空慧啊，是佛法里面最可贵的智慧，也是最精髓的智慧，也就是能够看到什么既深且细，而且非常平等的因缘法。那透过这样的因缘法，才能够无有二相。我们有什么相呢？有我相跟什么法相。因为我们执着我相，所以会有我执，是不是？才会有我执啊！执着法相，是不是就会有法执？我们就是一直在这些执当中而生灭不已嘛，因为。这些值也就是提供的我们的原生，没有值就不会原生，有值就会原生，有值就会原生哦，啊，所以这种原生它是很自然出现的，在第七意识里头，不是我们第六意识想来的，是它自己会怎样？我们死亡之后是不是还会再生啊？那个再生不是我们考虑要不要来耶，光是考虑啊，死亡的时候，我们的第六意识的考虑是不是已经消失了？第七意识在作用，是第七意识在作用，自然会原生，因为我们有我执，有法执，我们就会在原生出这样的世间来。啊，所以要能够怎样？要观法性，有没有？要观诸法性，无有二相，无有我执所。啊，执出来的什么我相，无有法执所执出来的什么法相，犹如虚空一般。啊，那这种虚空呢，当我们这个无我相无法相来说的话，倒不一定要透过空空如也，不是通空如也之相，但是我们说在虚空当中啊，它是平等的平等相。所谓的虚空，我们从来不会去担心这个虚空变大还变小，有没有？啊，啊，因为我们的很多的东西，我们会去考虑它的大小，啊，会比较去考虑它的大小。但是虚空呢，它是不是自然形成它的大小来？其实它是自然的，啊，是很平等的。东西多了，虚空是不是就变小啊？东西少了，空间就变大嘛，它是相也是相应出来的，是不是非常平等的相应出来？是互动出来的呢？是不是互动出来的？其实因缘法一直都是互动出来的，没有单独。虚空它没有办法是完全不变的虚空，有没有那种完全不变的虚空啊？是不是随时都在变的虚空啊？啊，所以。我们说在这个在涅槃的境界里头，我们也很容易去跟虚空相应，是因为它是呈现出来的，不是追逐来的，其实它是呈现出来的啊。何谓呈现出来？我们就刚刚讲了，我东西一大堆，虚空自然变少，有没有？我们说，在新竹跟在台北居住的空间差很多，哎，是不是？到了台北都觉得哇，那个房子非常的狭小，很拥挤，车辆很多，生活比较紧张，哦，在新竹好很多呢，哦，整个空间品质好太多了，哦，没有那么样子的拥挤，那也因为东西多了，人多了，哦，人多了而东西多，
是不是会觉得那个空间涌色啊？所以空间它是不是呈现出来的？最后呈现出来的，因为那人少，东西少，空间是不是自然就非常的啊这个宽敞？它是不是呈现出来的啊？那个很难追逐啊，真的非常难啊。所以这个犹如虚空，也就是它是互动出来的。它是因缘法互动出来，那因缘法是非常平等的，啊，东西多空间自然少嘛，东西少空间是不是自然多？就像刚才我们讲，无明烦恼多，智慧是不是就被蒙蔽了？智慧多一点，无明烦恼自然少嘛，它是不是互动出来的？因缘法的可贵在这个地方，那也因为知道这样因缘法的可贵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不是就有转化的能力啊？啊，因为它是互动出来的，啊，所以呢，要观诸法相无有二相，观诸法性无有二相，对不对？法性啊是性空的，叫法性空慧，对不对？所以才能够无有二相。这个二相是透过我执法执所执出来的我相跟法相，啊，那犹如虚空一般。啊，在虚空里头，其实虚空是最公平的，对不对？啊，它虚空是从来不造作的，反而是被挤压出来的，啊，是被呈现出来的一个结果而已。啊，所以又见佛子呢，心无所着，以此妙慧求无上道啊。啊，像菩萨呢，就是要怎样？心无所着嘛。我们一旦有相，是不是就会着相啊？无相是不是就能够不着？不着才能够无相。那不着而呈现无相，不是空空如也之相，而是什么？平等平等之相。我们越执着，那个相是不是越差别？对吧？差别起伏越大。哦，凡夫哦，一直不断在相上面去怎样去计较。去比啊，去不断的比较计较啊，都在什么现象上了，因为有所着的缘故。所以我们说要理解性空，是不是就是在帮助我们离相啊，泯相乃至灭相的什么现前啊？所以涅槃它其实是透过什么离相、泯相、灭相而现前的，这个叫做以此妙慧，这个才是微妙的智慧啊。是用否定式的思考模式，有没有？涅槃是不是要透过否定式的思考模式才能够呈现呢？啊，所谓的涅槃，它所呈现出来的那个平等，就是因为它灭之后而不再生。为什么能够不再生？就是因为怎样？因为对因缘的平等，不再执着的缘故，不再执着哈，所呈现出来会是因缘的那种平等性之后展现出来的平等相啊。也就是说，我们如果越知道因缘法的平等性的时候，我们看待所有一切是不是比较能够接受啊？能够比较接受，是不是比较平等啊？不执着会比较平等啊。所以我常举一个例子说，在一大群的小孩子当中啊，那么我们如果不认识任何小孩子，所有小孩子看起来是不是都一样啊，很像，没什么差别。但是如果自己的孩子在其中，那就不一样了。自己的孩子马上抓出来的，千百个马上知道，是因为我们有所着啊，有所着的缘故嘛。啊，所以也常讲哦，去三坛大戒打斋，所有师父是不是都长得一模一样啊？啊，如果我们认识其中一个师父，我们就马上认出来啊，就不一样。是因为我们有所着，就会不平等。我们如果不执着，我们纯粹打斋，我不认识任何师父，看起来是不是都一样啊？都差不多，差不多。虽然也有男相、有女相、有老相、有少相啊，但是我们说看阿多嘎都差不多嘛，对不对？因为我们不认识他，就会觉得哦，差不多，差不多。我阿多嘎看我们也差不多，差不多黑头发，对不对？啊，之类。不过现在染发已经染得很厉害。不过还是以黑的为主啦。好，就有所着，我们是不是就那个起伏就会大？无所着呢，就会起伏小。那所要
那个涅槃其实就是那个起伏已经几乎没了，啊，已经没什么起伏。它是为什么会没什么起伏？因为我们觉得很平等的缘故。不平等是不是就会起伏啊？愤愤不平嘛，对不对？愤愤不平，我们就会怎样？痛苦、伤心、难过，是不是？因为我们一直掉在那个相里头啊，所以要能够无所着，才是真正的妙慧。这个妙慧从哪里来啊？从法性空慧来的，那才是真正的无上道。哎，你看我们这个，就像佛道都讲无上道的，这个无上是不是还是一个否定式的符号啊？至高无上啊，所以我们说透过否定式的符号，其实才有提升的机会。要放得下，是不是才爬得高？放得下才爬得高啊！啊，要能够放下，要能够无所着呢。有所着，越是着，是不是就越沉重啊？嗯，越着越沉重，越不着越不沉重，越能够提升我们生命的高度、品质啊！哦，所以这个呢，也是透过什么波瑞度，是不是也透过波瑞啊？啊，六度万恨里面五度如盲，波瑞为导嘛，哈、哦。好，那么。148页、啊、就问什么灭后行化。什么叫灭后行化呢？超凡入圣之后就不一样了、啊、因为超凡入圣的圣是不是经过涅槃 啊一定要经过涅槃、啊、经过涅槃之后是登地的菩萨了。我们在涅槃之前，我们是不是凡夫啊？我们凡夫众生呢，其实都还没有灭后，我们是不是都在灭前呢、啊？叫做地前菩萨，登地前的菩萨啊，我们还没有正灭啊。我们理论上起码先知道，才有机会正灭啊，才能够验证。所以，我们说在验证的当下，它必然是怎样，也要有定境哦，也得要有定境哈。成佛之道。其实、哦、导师也让我们很清楚的知道成佛的这个过程嘛。最上面、哦、到这里成佛，那这里呢是不是发菩提心而开始？这里叫做超凡入圣，这个以下是不是都是凡夫啊？都是凡，包括六凡嘛、哦、那为什么会超凡入圣的这个圣其实是经过灭而来的，灭后而不再生，不生而能够不灭嘛，是不是就能够证到什么涅槃的境界？所以我们在这个之前是不是都是凡夫菩萨？这个叫做灭后行化的，是属于什么圣贤菩萨哦，圣贤菩萨哦，到七地的圆满，到八地、九地、十地啊。哦而不同，所以我们说这段叫做什么圣贤菩萨，这段就叫做什么菩萨摩诃萨、嗯、然后之后成佛。那成佛之后，有的人有的佛是不是愿意下来这里啊？要上去很难，要下来很简单啊。哦，读了大学说要我们读国中的书就很简单了嘛，对不对？哦，读国中书说要我们理解大学的事，是不是很困难啊？很困难哈，从上面下来很容易，从下面要上去，真的点点滴滴，常常在这边进进退退。好，所以这所谓的灭后哈，就是要正灭嘛。所以这个如何灭，是不是要先离相泯相，才会灭相的现前呢、啊？好，那如何离相泯相灭相？我们说一定要透过什么法性空慧，是不是还是透过深入法性的缘故啊？哦，那当然这个灭后有它灭后的那个程度。第一个灭后是在超凡入圣、哦、第二个灭的那个关键在哪里、啊、在无生法忍、哦、到成佛那是究竟的、哦哦、到佛陀成佛的话，是不是也可以叫做灭后灭度后的，也就是说他所证的涅槃哈，值是一样，但是量不同，值一样。所谓的灭是不是就是证得涅槃啊？啊，涅槃有小涅槃，就是个人的涅槃啊，有到啊，然后呢行菩萨道，是不是就是把涅槃扩大
量上的扩大。啊，到成佛就是怎样，尽虚空界嘛，是不是尽虚空界了？啊，好，所以弥勒菩萨啊，又问文殊师利菩萨说，又有菩萨啊，好，那么佛灭度后呢，供养舍利，啊，其他就是说以佛的舍利来怎样，其他供养，啊，供养舍利，等于是在盖那个舍利塔。啊，又见佛子呢，造诸塔庙无数恒沙，严饰国界啊，宝塔高庙五千由旬啊，众广正等二千由旬，一塔庙呢各千床幡啊，诸蛟路幔啊，宝林和鸣啊，诸天龙神人及非人香华伎乐常以供养啊。也就是说在佛陀灭度之后，佛陀涅槃以后，我们经常是不是这样讲啊，啊，当佛陀化现在世间，也算是跟这世间的众生有缘。那佛陀涅槃以后呢，佛陀的色身啊火化之后会留下舍利。那么我们说对佛舍利的那个尊重，就等于佛陀一样，对不对？犹如佛陀在一样嘛。所以呢，对佛的舍利是不是都要起塔供养啊，造塔来供养啊？那么不仅我们娑婆世界是不是也有这样子的供养啊？尤其像那个阿育王，他是不是造很多的佛塔来供养佛舍利啊？那在东方万八佛祖当中是不是也有？也一样哦，也一样，他们也在造塔的，造诸塔庙啊，啊，也是无数恒沙呢，是算不尽的。啊，那这些无数恒沙的塔庙其实都来怎样延世国界啊，在那个国度里头是不是看到塔啊，那么都会起庄严的这种虔诚的心呢、啊、不仅塔的庄严，是不是又庄严到我们的内心世界来啊？啊，所以呢宝塔是非常的高妙，而且高到什么程度呢？它五千由旬啊，这里讲到所谓的由旬啊，是一这个驿站的意思，有没有？啊，以俱舍论说，一游旬是60里，那有的地方说是40里，总说呢，就一游旬都就是一个站之间的那个距离，所以是很，啊，是非常的，那个在讲它的什么长度啊，所以我们说这个五千游旬呢，实在是非常的，啊，那个范围非常的大啊，而且它是众广正等啊。啊，常常它也需要一个非常大的那个空间啊。那有2000的游旬呢，啊，就说这些塔，宝塔高庙啊，如同5000游旬那么样子的广大啊。那众广正等呢，大概2000游旬，等于2000游旬，2000游旬乘以2000游旬啊，是非常大的那个范围。啊，那在这当中的所有的一一的塔庙呢，都还有每个塔庙里头都还有千床的幡呢、啊，啊，那么都有这些佛幡上面都还有很多的珠，宝珠啊，那么可以露在外头，那么也是叮叮当当的哈、啊，宝铃和鸣嘛，啊，那这些呢也都是能够让所有的诸天龙神啊，还有人还有非人。啊，我们看得到的人，还有非人的无形的这些众生，啊，那么他们都会来供养的，啊，用什么来供养呢？香花祭月，啊，那么拿来供养，啊，常以供养。所以文殊师利啊，诸佛子等呢，为供养舍利啊，我们也为了供养舍利，所以会去延饰这些什么塔庙，那国界自然就会怎样殊特妙好。如天树王奇花开服啊，所以我们说，哎，这些塔庙呢就很像什么，很像树一样，这个树好像是天人种的树，因为它非常的高大啊，它所结的那些珍珠璎珞是不是很多啊，非常的庄严，叮叮当当的啊，奇花开服，好像在开花结果一样啊，都是让我们众生起了什么虔诚供养的心，同时也清净了我们众生凡夫众生的心了、啊，对不对？啊，所以这个也就是灭后的显化，佛陀涅槃之后啊，其实一样是不是也在化导我们众生啊？
啊，在啊，在改变着我们众生，在修正着我们的众生，啊，好，那么我们就先讲到这里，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